这真的不是 P 图。为什么这只山羊可以整只连在90度的巨大水坝上？难道它们的脚底有隐藏的强力磁铁吗？其实它们自带神级的攀岩装备。山羊的体脂外圈比岩石还硬，内圈却像避震垫一样软，踩下去的瞬间会自动微调形状，连几毫米的墙壁凸起都能死死夹住。但最疯狂的是，它们冒着生命危险爬上来，居然只是为了舔墙上的盐巴。因为草食性动物极度缺盐，不吃会生病，这根本是拿命在当顶级吃货。为了美食，它们真的连地心引力都不放在眼里。你为了吃美食会愿意这样付出吗？